大夫，我这就要解决给你了，还请温柔点。你这人大阴谋屈人的，我是给你抽脂，又不是干别的。哎，这你老缺血，咱们整干净点的，把你就带进来了。白什么？快来啊！等等！我也是用来减肥的，什么减肥，懂不懂呀？你也减肥啊？这脂肪都抽差不多了，还咋减呀？这不还有你的筋膜吗？让我来搞点破坏呀？不是，减肥啊！嘿嘿。哎呀，可累死我了！你说你的钱没事跑别人地方做手术干什么呀？是这样，我还给你把坏死的筋膜一点一点挑出来呀。